方广佛华严经卷第四十五，阿僧祇品第三十，唐于田国三藏沙门时差难陀译。尔时兴王菩萨薄佛言：世尊，诸佛如来演说阿僧祇无量无边无等，不可数，不可称，不可思，不可量，不可说，不可说，不可说。世尊，云何阿僧祇乃至不可说，不可说也？佛告兴王菩萨言：善哉，善哉，善男子，汝今未欲令诸世间入佛所知数量之意，而问如来应正等觉。善男子，谛听，谛听，善思念之，当为汝说。时兴王菩萨为然受教。佛言：善男子，一百落差为一句之，句之，句之为一阿语多，阿语多，阿语多为一那由他，那由他，那由他为一频婆罗，频婆罗，频婆罗为一金结罗，金结罗，金结罗为一阿伽罗，阿伽罗，阿伽罗为一最胜，最胜，最胜为一摩婆罗，摩婆罗，摩婆罗为一阿婆罗，阿婆罗，阿婆罗为一多婆罗，多婆罗，多婆罗为一戒分，戒分，戒分为一普摩，普摩，普摩为一你摩，你摩，你摩为一阿婆伽，阿婆伽，阿婆伽为一弥伽婆，弥伽婆，弥伽婆为一毗罗伽，毗罗伽，毗罗伽为一毗伽婆，毗伽婆，毗伽婆为一僧伽罗摩，僧伽罗摩，僧伽罗摩为一毗萨罗，毗萨罗，毗萨罗为一毗善婆，毗善婆，毗善婆为一毗胜伽，毗胜伽，毗胜伽为一毗素陀，毗素陀，毗素陀为一毗婆诃，毗婆诃，毗婆诃为一毗婆底，毗婆底，毗婆底为一毗屈耽，毗屈耽，毗屈耽为一称量，称量，称量为一一尺，一尺，一尺为一一路，一路，一路为一颠倒，颠倒，颠倒为一三摩耶，三摩耶，三摩耶为一毗堵罗，毗堵罗，毗堵罗为一悉婆罗，悉婆罗，悉婆罗为一四察，四察，四察为一周广，周广，周广为一高出，高出，高出
唯一最妙，最妙，最妙，唯一尼罗婆，尼罗婆，尼罗婆，唯一歌里婆，歌里婆，歌里婆，唯一移动，移动，移动，唯一歌里婆，歌里婆，歌里婆，唯一歌里三，歌里三，歌里三，唯一西鲁茄，西鲁茄，西鲁茄，唯一达罗布陀，达罗布陀，达罗布陀，唯一科鲁那，科鲁那，科鲁那，唯一摩鲁陀，摩鲁陀，摩鲁陀，唯一颤木陀，颤木陀，颤木陀，唯一一啰陀，一啰陀，一啰陀，为一摩鲁摩，摩鲁摩，摩鲁摩，为一条幅，条幅，条幅，为一离焦曼，离焦曼，离焦曼，为一不动，不动，不动，为一极量，极量，极量，为一阿摩达罗，阿摩达罗，阿摩达罗，为一薄摩达罗，薄摩达罗，薄摩达罗，为一伽摩达罗，伽摩达罗，伽摩达罗，为一那摩达罗，那摩达罗，那摩达罗，为一悉摩达罗，悉摩达罗，悉摩达罗，为一毗摩达罗，毗摩达罗，毗摩达罗，为一波罗摩达罗，波罗摩达罗，波罗摩达罗，为一湿婆摩达罗，湿婆摩达罗，湿婆摩达罗，为一一罗，一罗，一罗，为一毗罗，毗罗，毗罗，为一地罗，地罗，地罗，为一季罗，季罗，季罗，为一速不罗，速不罗，速不罗，为一尼罗，尼罗，尼罗，为一季罗，季罗，季罗，为一细罗，细罗，细罗，为一毗罗，毗罗，毗罗，为一弥罗，弥罗，弥罗，为一娑罗图，娑罗图，娑罗图，为一弥鲁陀，弥鲁陀，弥鲁陀，为一契鲁陀，契鲁陀，契鲁陀，为一摩堵罗，摩堵罗，摩堵罗，为一娑姆罗，娑姆罗，娑姆罗，为一阿也娑，阿也娑，阿也娑，为一迦摩罗，迦摩罗，迦摩罗，为一摩伽婆，摩伽婆，摩伽婆，为一阿达罗，阿达罗，阿达罗，为一悉卢耶，悉卢耶，悉卢耶，为一毗卢婆，毗卢婆，毗卢婆，为一杰罗波，杰罗波，杰罗波，为一科婆婆，科婆婆，科婆婆，为一
毗婆罗，毗婆罗，毗婆罗，唯一，那婆罗，那婆罗，那婆罗，唯一，摩罗罗，摩罗罗，摩罗罗，唯一，娑婆罗，娑婆罗，娑婆罗，唯一，弥罗普，弥罗普，弥罗普，唯一，者摩罗，者摩罗，者摩罗，唯一，陀摩罗，陀摩罗，陀摩罗，唯一，波罗摩陀，波罗摩陀，波罗摩陀，唯一，毗伽摩，毗伽摩，毗伽摩，唯一，乌波跋多，乌波跋多，乌波跋多，唯一，演说，演说，演说，唯一，无尽，无尽，无尽，唯一，出生，出生，出生，唯一，无我，无我，无我，唯一，阿盼多，阿盼多，阿盼多，唯一，青莲花，青莲花，青莲花，唯一，波头摩，波头摩，波头摩，唯一，僧祇，僧祇，僧祇，唯一，去，去去，唯一，智，智智，唯一，阿僧祇，阿僧祇，阿僧祇，唯一，阿僧祇转，阿僧祇转，阿僧祇转，唯一，无量，无量，无量，唯一，无量转，无量转，无量转，唯一，无边，无边，无边，唯一，无边转，无边转，无边转，唯一，无等，无等，无等，唯一，无等转，无等转，无等转，唯一，不可数，不可数，不可数，唯一，不可数转，不可数转，不可数转，唯一，不可称，不可称，不可称，唯一，不可称转，不可称转，不可称转，唯一，不可思，不可思，不可思，唯一，不可思转，不可思转，不可思转，唯一，不可量，不可量，不可量，唯一，不可量转，不可量转，不可量转，唯一，不可说，不可说，不可说，唯一，不可说转，不可说转，不可说转，唯一，不可说，不可说，此又不可说，不可说，唯一，不可说，不可说转。尔时，世尊为心王菩萨而说圣言，不可言说，不可说，充满一切不可说，不可言说诸劫中，说不可说，不可尽，不可言说诸佛刹，皆悉碎末为为成，一成中刹不可说，如一一切皆如是，此不可说诸佛刹，一念碎成不可说，念念所碎悉亦然，尽不可说劫恒耳，此成有刹不可说，此刹为成说更难，一不可说算术法，不可说劫如是数，以此诸成数诸劫，
一成十万不可说。二节称赞易普贤，无能尽其功德量，于一维系矛端处，又不可说诸普贤，一切矛端悉易耳。如是乃至遍法界，一毛端处所有刹，其数无量不可说，尽虚空量诸毛端，一一处刹悉如是。彼毛端处诸国土，无量种类差别住，有不可说异类刹，有不可说同类刹，不可言说矛端处，皆有尽刹不可说，种种庄严不可说，种种奇妙不可说，于彼一一矛端处，言不可说诸佛名，一一名有诸如来，皆不可说不可说，一一诸佛于身上，现不可说诸毛孔，于彼一一毛孔中，现众色相不可说，不可言说诸毛孔，闲放光明不可说，于彼一一光明中，悉现莲花不可说，于彼一一莲花内，悉有众业不可说，不可说花众业中，各现色相不可说，彼不可说诸色内，复现众业不可说，业中光明不可说，光中色相不可说，此不可说色相中，一一现光不可说，光中现月不可说，月复现月不可说，余不可说诸月中，一一现光不可说，于彼一一光明内，复现余日不可说，余不可说诸日中，一一现色不可说，于彼一一诸色内，又现光明不可说，于彼一一光明内，现不可说狮子座，一一言句不可说，一一光明不可说，光中妙色不可说，色中净光不可说，于彼一一净光内，复现种种妙光明，此光复现种种光，不可言说不可说，如是种种光明内，各现妙宝如须弥，一一光中所现宝，不可言说不可说，彼如须弥一妙宝，现众刹土不可说，尽须弥宝无有余，是现刹土皆如是，一一刹土莫为成，一成色相不可说，众刹为成，成有相，不可言说不可说，如是种种诸成相，皆出光明不可说，光中现佛不可说，佛所说法不可说，法中妙计不可说，闻计得解不可说，不可说解念念中，闲了真谛不可说，世先未来一切佛，
常演说法无穷尽，一一佛法不可说，种种清净不可说，出妙音声不可说，转正法轮不可说，于彼一一法轮中，演修多罗不可说，于彼一一修多罗分别法门不可说，于彼一一法门中，又说诸法不可说，于彼一一诸法中，调伏众生不可说，过复于一毛端处，不可说劫常安住，如一毛端于悉然，所住劫数皆如是，其心无碍不可说，变化诸佛不可说，一一变化诸如来，复现于化不可说，彼佛法身不可说，彼佛分身不可说，庄严无量不可说，广义十方不可说，周行国土不可说，观察众生不可说，清净众生不可说，调伏众生不可说，彼诸庄严不可说，彼诸神力不可说，彼诸自在不可说，彼诸神变不可说，所有神通不可说，所有境界不可说，所有加持不可说，所住世间不可说，清净实相不可说，所修多罗不可说，于彼一一修多罗演说法门不可说，于彼一一法门中又说诸法不可说，于彼一一诸法中所有决定不可说，于彼一一决定中调伏众生不可说，不可言说同类法，不可言说同类心，不可言说异类法，不可言说异类心，不可言说异类根，不可言说异类语，念念于诸所行处，调伏众生不可说，所有神变不可说，所有视线不可说，于中时节不可说，于中差别不可说，菩萨悉能分别说，诸明算者莫能辨，一毛端处大小差，杂染清净粗细差，如是一切不可说，一一明了可分别。一一国土遂为城，其城无量不可说，如是成数无边刹，俱来共集一毛端，此诸国土不可说，共集毛端无破碍，不使毛端有增大，而彼国土俱来集，于中所有诸国土形象如本无杂乱，如一国土不乱于一切国土，皆如是，虚空境界无边际，悉不
毛端始充满。如是毛端诸国土，菩萨一念皆能说。于一维系毛孔中，不可说刹次第入。毛孔能受彼诸刹，诸刹不能骗毛孔。入时结束不可说，受时结束不可说。于此行列安住时，一切诸劫无能说。如是摄受安住已，所有境界不可说。入时方便不可说，入以所作不可说，一根明了不可说，游历诸方不可说，勇猛精进不可说，自在神变不可说，所有思维不可说，所有大愿不可说，所有境界不可说，一切通达不可说，生业清净不可说，语业清净不可说，意业清净不可说，性解清净不可说，妙智清净不可说，妙慧清净不可说，了诸实相不可说，断诸疑惑不可说，出离生死不可说，超生正位不可说，圣生三昧不可说，了达一切不可说，一切众生不可说，一切佛刹不可说，知众生身不可说，知其心要不可说，知其业果不可说，知其意解不可说，知其品类不可说，知其种性不可说，知其受身不可说，知其生处不可说，知其正生不可说，知其生已不可说，知其结了不可说，知其去向不可说，知其言语不可说，知其作业不可说。菩萨如是大慈悲，利益一切诸世间，普现其身不可说，入诸佛刹不可说，见诸菩萨不可说，发生智慧不可说，请问正法不可说，敷扬佛教不可说，现种种身不可说，一诸国土不可说，示现神通不可说，普遍十方不可说，处处分身不可说，清净诸佛不可说，作诸共具不可说，种种无量不可说，清净众宝不可说，上妙莲花不可说，最胜香满不可说，供养如来不可说，清净信心不可说，最胜误解不可说，增上智要不可说，恭敬诸佛不可说，修习于师不可说，其心过去不可说。
有求皆失，不可说。一切悉失，不可说。持戒清净，不可说。心意清净，不可说。赞叹诸佛，不可说。爱养正法，不可说。成就诸忍，不可说。无生法忍，不可说。具足极境，不可说。住极境地，不可说。七大精进，不可说。其心过去，不可说。不退转心，不可说。不轻动心，不可说。一切定藏，不可说。观察诸法，不可说。即然再定，不可说。了达诸禅，不可说。智慧通达，不可说。三昧自在，不可说。了达诸法，不可说。明见诸佛，不可说。修无量行，不可说。发广大愿，不可说。甚深境界，不可说。清净法门，不可说。菩萨法力，不可说。菩萨法住，不可说。彼诸正念，不可说。彼诸法界，不可说。修方便智，不可说。学甚深智，不可说。无量智慧，不可说。究竟智慧，不可说。彼诸法智，不可说。彼净法轮，不可说。彼大法云，不可说。彼大法语，不可说。彼诸神力，不可说。彼诸方便，不可说。入空极致，不可说。念念相续，不可说。无量行门，不可说。念念恒住，不可说。诸佛刹海，不可说。悉能往诣，不可说。诸刹差别，不可说。种种清净，不可说。差别庄严，不可说。无边色相，不可说。种种见错，不可说。种种妙好，不可说。清净佛土，不可说。杂染世界，不可说。了知众生，不可说。知其种性，不可说。知其业报，不可说。知其心性，不可说。知其根性，不可说。知其解欲，不可说。杂染清净，不可说。观察调伏，不可说。编花自在，不可说。现种种身，不可说。修行精进，不可说。度脱众生，不可说。示现神变，不可说。放大光明，不可说。种种色相，不可说。令众生净，不可说。一一毛孔，不可说。方光明网，不可说。光网现色，不可说。普照佛刹，不可说。
勇猛无畏不可说，方便善巧不可说，调伏众生不可说，令出生死不可说，清净生业不可说，清净语业不可说，无边意业不可说，殊胜妙行不可说，成就至宝不可说，深入法界不可说，菩萨总持不可说，善能修学不可说，智者应生不可说，应生清净不可说，正念真实不可说，开悟众生不可说，具足威仪不可说，清净修行不可说，成就无畏不可说，调伏世间不可说，诸佛子众不可说，清净圣行不可说，称叹诸佛不可说，赞扬无尽不可说，世间导师不可说，演说赞叹不可说，彼诸菩萨不可说，清净功德不可说，彼诸边际不可说，能住其中不可说，住中智慧不可说，净诸劫住无能说，心要诸佛不可说，智慧平等不可说，善入诸法不可说，于法无碍不可说，三世如空不可说，三世智慧不可说，了达三世不可说，住于智慧不可说，殊胜妙行不可说，无量大愿不可说，清净大愿不可说，成就菩提不可说，诸佛菩提不可说，发生智慧不可说，分别义理不可说，知一切法不可说，严禁佛刹不可说，修行诸力不可说，常时修习不可说，一念误解不可说，诸佛自在不可说，广演正法不可说，种种神力不可说，示现世间不可说，清净法轮不可说，勇猛能转不可说，种种开眼不可说，哀悯世间不可说，不可言说一切劫，暂不可说诸功德，不可说劫犹可尽，不可说德不可尽，不可言说诸如来，不可言说诸舌根，叹佛不可言说德，不可说劫无能尽，十方所有诸众生，一切同时成正觉，于中一佛普能现，不
不可言说一切身，此不可说中一身，视线于头不可说，此不可说中一头，视线于舌不可说，此不可说中一舌，视线于身不可说，此不可说中一身，精于结住不可说。如一如是一切佛，如一如是一切身，如一如是一切头，如一如是一切舌，如一如是一切身，不可说劫恒赞佛，不可说劫犹可尽，叹佛功德无能尽，亦为城中能稀有，不可言说莲花界，一一莲花世界中，显首如来不可说，乃至法界悉周遍，其中所有诸为城，世界若城若住幻，其数无量不可说，亦为城处无边际，无量诸刹普来入，十方差别不可说，刹海分布不可说，一一刹中有如来，寿命劫数不可说，诸佛所行不可说，甚深妙法不可说，神通大力不可说，无障碍智不可说，入于毛孔不可说，毛孔因缘不可说，成就实力不可说，觉悟菩提不可说，入境法界不可说，或生智藏不可说，种种数量不可说，如其一切悉了之，种种行量不可说，于此密不皆通达，种种三昧不可说，悉能精竭于中住，于不可说诸佛所，所行清净不可说，得不可说无爱心，往诣十方不可说，神力示现不可说，所行无际不可说，往诣众刹不可说，了达诸佛不可说，精进勇猛不可说，智慧通达不可说，于法非行非不行，入诸境界不可说，不可称说诸大劫，恒游十方不可说，方便智慧不可说，真实智慧不可说，神通智慧不可说，念念示现不可说，于不可说诸佛法，一一了之不可说，能于一时证菩提，过种种时而证入毛端佛刹不可说，城中佛刹不可说，如是佛刹皆往诣，见诸如来不可说，
通达一时不可说，善入佛种不可说，诸佛国土不可说，悉能往诣成菩提。国土众生及诸佛体性差别不可说，如是三世无有边，菩萨一切皆明戒，如来受量品第三十一二十。心王菩萨摩诃萨于众会中告诸菩萨言：佛子，此娑婆世界释迦牟尼佛刹一劫，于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刹为一日一夜，极乐世界一劫，于袈裟床世界金刚坚佛刹为一日一夜，袈裟床世界一劫，于不退转因生轮世界善胜光明莲花开敷佛刹为一日一夜，不退转因生轮世界一劫，于离垢世界法床佛刹为一日一夜，离垢世界一劫，于善灯世界狮子佛刹为一日一夜，善灯世界一劫，于妙光明世界光明藏佛刹为一日一夜，妙光明世界一劫，于南超过世界法光明莲花开敷佛刹为一日一夜，南超过世界一劫，于庄严会世界一切神通光明佛刹为一日一夜，庄严会世界一劫，于净光明世界月智佛刹为一日一夜。佛子，如是次第乃至过百万阿僧祇世界最后世界一劫，于圣莲花世界行胜佛刹为一日一夜，普贤菩萨及诸同行大菩萨等充满其中，诸菩萨住处品第三十二二十。心王菩萨摩诃萨于众会中告诸菩萨言：佛子，东方有处名仙人山，从昔以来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现有菩萨名金刚胜，与其眷属诸菩萨众三百人聚，常在其中而演说法。南方有处名圣峰山，从昔以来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现有菩萨名曰法会，与其眷属诸菩萨众五百人聚，常在其中而演说法。西方有处名金刚焰山，从昔以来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现有菩萨名精进无畏行，与其眷属诸菩萨众三百人聚，常在其中而演说法。北方有处名
香积山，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住，于中止住，现有菩萨，名曰香象，与其眷属，诸菩萨众三千人聚，常在其中，而演说法。东北方有处，名清凉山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现有菩萨，名文殊师利，与其眷属诸菩萨众一万人聚，常在其中而演说法。海中有处，名金刚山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现有菩萨，名曰法起，与其眷属诸菩萨众千二百人聚，常在其中而演说法。东南方有处，名支提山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现有菩萨，名曰天冠，与其眷属诸菩萨众一千人聚，常在其中而演说法。西南方有处，名光明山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现有菩萨，名曰贤圣，与其眷属诸菩萨众三千人聚，常在其中而演说法。西北方有处，名香峰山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现有菩萨，名曰香光，与其眷属诸菩萨众五千人聚，常在其中而演说法。大海之中复有住处，名庄严窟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毗舍离南有一住处，名善住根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摩度罗城有一住处，名满足窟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俱增那城有一住处，名曰法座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清净彼岸城有一住处，名目睁灵陀窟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摩兰陀国有一住处，名无碍龙王建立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甘蒲遮国有一住处，名出生祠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正旦国有一住处，名那罗延窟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疏勒国有一住处，名牛头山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
于中止住，迦叶弥罗国有一住处，名曰次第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增长欢喜城有一住处，名尊者窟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安弗离摩国有一住处，名建义藏光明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，前陀罗国有一住处，名山婆罗窟。从昔以来，诸菩萨众于中止住。